走走走，传球，传球，走！哎，切！啊！我还没熟悉呢，让我再玩一把。林清晨，愿赌服输啊！让我这老家伙来，我跟你赌。你来可以输，好吧，跟你说啊，我跟你赌大，你要输不起的话就别玩了啊！大，愿赌服输，就等你这一句，咱们赌三局啊！每局输的就答应那个赢家呢，有个要求。这个要求呢，一答应就是一辈子，不能反悔了啊！怎么样？一辈子，没问题，答应你。来，开始。哇，可以输，你经常练习啊？当然了，这是我的场子啊！好，耶！ 输一局啊，一个要求，第二局。好，第二局，预备。哇，没事没事没事。啊，乌龙球，啊，两局，欠我两个球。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啊？路飞啊，你都输两回了。哎，可以说，其实你要我办什么，要我做什么事情，你直接说就好了。那个叫请求，不干，我要赢你。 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啊？你没事吧？哎，海宇，你怎么回事？你这是怎么输了球这个样子啊？有什么事儿啊？我是让着他的。你输就输了嘛，还说让着人家？人家打进去了。你来，你跟小戴玩，你过来试一下。你呀，你呀，我跟他说两句，我跟路飞说两句。好，咱俩玩，咱俩玩。那我来玩。好，上这边。 爸妈睡了吗？爸去岛上了，妈睡了。坐会儿吧。哎。嗯。给。 你不问我干嘛去了，去哪儿了？你都这么大的人了，做事自有分寸，有自己的生活，我问你干嘛？看来家里只有你一个人对我是放心的。其实说实话，你要去远行，家里最不放心的就是我。哎，你以前。 挺喜欢路飞的，对吧？嗯，姐，不用我说你也知道，以前上学的时候，大半个学校的女生都暗恋他。我喜欢他也并不觉得丢人。
对啊，所以现在有机会圆你少女时代的梦想不好吗？我喜欢过他，他大概也喜欢过我吧。就像你说的，我小时候那个叛逆又嚣张的劲儿，的确是挺讨男孩子喜欢的。但是那种喜欢实在是太脆弱，经不起折腾。我早就不是以前的我了，我已经选择做一个平淡又安稳的人，要跟你一样做个好孩子。所以对我这种有点任性然后又不算太出格的坏孩子，有点喜欢也很正常。但是很遗憾，人一旦长大就不可能像以前那么理直气壮的蛮横了。凯叔，你今天打电话特别找我过来，不会只是简单的陪你玩玩足球吧？没什么事儿，别岔开我的话题啊，咱爷俩好好谈谈我刚才赢你的事儿。好，你说什么事我都答应你。头一件，你得对陈子好，行不？凯叔，你今天到底怎么了？你先答应我行不行啊？好，我答应你，我会永远对星辰很好，哪怕他不接受我对他的好。第二件事，你得帮陈子守住这座老房子。你不住在这里的吗？这座房子呢，对陈子很重要，他在这儿出生，在这里长大。可以说你真要搬走了？你先听我说行不行？这里是我和他爸爸呢留给他最重要的东西，他对这里很有感情。好，我答应你。本来呢我还有第三件事要求你，但是你第三局赢了，算了。那你知道星辰明天要去远游吗？我知道。海宇啊，回来吧，我们吃饭了，吃饭了啊！好，好，好，快点！好，好，好，那你要去送他吗？不送了，都长大了，走吧，吃饭。快来，快来啊！抬桌子了啊！来来来，过来，抬桌子啊！拿菜啊，你们摆桌子啊。来，我来，我来。武飞，过来。哎，凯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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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叔。你得帮陈子守住这座老房子，这辈子一定要对陈子好，不能欺负他，不能骗他，不能对他发脾气。就说跟你走，你说的太习惯了。这次不是为了我，是为了开宇叔。你又去见我小叔了，是我小叔叫你来的。开宇叔他有问题，现在只有你能让他说实话。他出什么事了？我不知道，他有时候吞吞吐吐的跟我交代一些事情，我不放心。你最好跟我马上过去，要不然我担心他会做什么傻事。做傻事？你太不了解我小叔了。你家大门是不是从来没上过锁？现在门上上了一把大锁。一把锁又能说明什么？证明他要离开。我还看到他收拾行李，在屋子里把所有东西都收起来了。够了，你不要再拿我小叔当借口了。好，你要是不愿意相信我，你给小叔打电话，你就知道我没骗你。暂时无法接通。喂，辛迪。爸妈，我出去一趟啊。哦，干嘛去啊？我约了戴维凡见面。那去吧。走了啊。哎，怎么了？这么着急忙慌把我叫过来？你昨天去我小叔那到底发生什么了？没发生什么呀。你爸和路飞都说你小叔不太对劲儿，但我也没看出来什么。迟钝。他们没问你去哪儿，说跟你去约会行吗？跟我约会？那看来这场球没白打，你爸真是越来越喜欢我了啊！来，我来，我来，要不然也不能放你出来跟我约会，你说是吧？不好意思，不好意思，高兴太早了。那咱们现在去哪儿？汽车站接星辰。汽车站？快呀！走。这海钓的乐趣啊，就在于人跟鱼之间的较量。白鲸记你听过吗？隔着一片海，
有时候根本不知道是我们人在钓鱼，还是鱼在钓人。比你们打高尔夫球追求什么 birdie 还有 eagle 有趣多了吧。看来这个路飞导演经常钓鱼吧，他很善于利用迟到来引发我们的好奇心呢。我说这个艺术家就是没有时间观念。我来猜猜看，没接。喂，老大，路飞出门了没有？他今天没来剧组啊。李总，怎么了？董事们有些着急了。啊！我们现在是去哪儿？喂，林叔叔，我是星辰，有件事情我想麻烦你一下。小叔真的不在家，说门上还上了把大锁，手机也留在家里了。到底能去哪呀？路飞。路飞怎么了？路飞可能知道小叔在哪儿。你怎么知道的？路飞刚才说他昨天看见小叔收拾行李了，还说小叔应该要出远门了。我当时还不相信呢。我给路飞打电话。路飞怎么不接电话呢？怎么，平时接你电话都接得很快吗？你正在电话，不许接。真的不接？我说不许接。为什么？因为你怕星辰担心，对吗？哎，我说你是不是跟星辰说了我要出门啊？我是告诉他了。你不觉得你自己有点多管闲事吗？你这样莫名其妙突然走了，所有人都会担心你的。这是我们自己家的事儿，跟你没关系啊。哎，从小我就把你当亲叔叔，不管你心里怎么想，我是一直把你当做我的亲人的。既然我也答应了你，我要好好对星辰。你是星辰最亲的人，你现在不明不白的走了，这件事怎么可能跟我没关系？好小子啊，没看错你啊，是个能负责的男人啊。这个路飞怎么不接电话？他助理说他一早就出门了，一定是堵在路上了，一定是。林总，感觉你这位艺术家朋友好像不是很尊重我们呀。我看呀，他不是不尊重我们，是不尊重林总啊。难道这个路飞他不知道林总是押上自己的全部信用才推动这个项目的吗？林总，要不这样吧，我们呢就不见路飞了，这个项目是你极力推动的，你跟他又是好朋友，你就留下来跟他们谈吧。
我们走。哎，是啊，你们是想让我跟他谈什么？林总啊，您就跟这个导演说一声，这个电影投资项目还是先暂停吧。这不行，这件事情我已经非常谨慎地考虑过了，遇到问题我们就解决问题，我林乐清做事没有半途而废的。但是这个路飞显然不是一个合格的导演人选啊。就因为他迟到？还因为他乱改剧本，不断推迟开机时间，到现在还迟迟定不下演员，这一系列行为让我们投资人怎么能放心呢？那你能告诉我你想去哪里吗？可以，我告诉你。不需要替你保密？不用，新辰他们迟早得知道，你说不说我都无所谓啊。我要去云南，我要结婚。结婚？啊，你开玩笑的吧？哎，你看不起我？你要跟谁呢？你问这么多干嘛？女的？这太突然了。可结婚是好事啊，你为什么要隐瞒家人呢？星辰他们知道了也不会有人阻拦你的，大家都会祝福你的。我就是不想大动干戈，一大家子老的小的都跟我出门啊。啊，婚礼上弄个什么婆家人、娘家人、证婚人，狗屁俗套。人家女方啊也是个追求自由独立的人，特讨厌婆婆妈妈一大堆杂事。哎，干嘛？哎，你怎么还跟着我呀？你总得把我放在一个能找到车的地方吧。真没车的。哎呀，林总，说句您不爱听的话，这不是您一个人的事儿了。虽然您是公司的创始人，可按照现在的投资比例，您已经不是公司的控股股东了。如果您还打算接着投资这个项目，那我给您个建议，把那个路飞给换掉，找一个有同等资历、有责任心的导演。您好好想想。走吧。王八蛋。凯叔，你刚才是骗我，对吧？你到底怎么样才能跟我说实话？行，那我告诉你，但我有个条件啊。我跟你讲了，你就别再跟着我了。行。
不是要去结婚，我是要去私奔。私奔？嗯。我就知道你不信。好，前面有个车站，我送你过去，你自个儿回去。下车，去买车票。我钱包里没钱。我给你们。哎，看书。一张车票。你干嘛？谢谢啊。你答应过我的，我跟你说实情，你就让我走。但我答应你的还有更重要的事。哼，你又有什么事儿啊？我答应你要好好照顾星辰，不能骗他。好了，你现在突然要走，如果星辰问起，我得要说实话，我不能骗他。那这样，我不就违背了对你的承诺了吗？啊？那你说我该怎么办呢？我必须要走，也必须不能让他们担心。你得先让我放心。哼，那你要怎么才放心啊？比如，你给我看看你随身携带的那些所谓爱的证据，或恋人的照片啊、地址啊什么的。真拿你没办法。好，我给你看，这是他照片，年轻的时候。这个人，哎，对，非常好啊，这边。对，小心脚下。好。好，停。是我跳的不好吗？刚才好像有个人入画了。哪有人入画啊？星辰，嗯，你有没有听过一个鬼故事？是说阿飘总在背后吓唬人的。没听过。你最近怎么看上鬼故事了？我最近总觉得你背后老有人跟着你。哦，你说的是林乐清吧？哎，不是，是一个阿姨。那个表情啊，好像还挺严肃的。讨厌啊！干嘛吓唬我？没吓唬，我拍你的时候好几次都拍到他了。看书。看书，看书。你真的是去找初恋情人？回答我！我上哪儿不关你的事？现在不是了。我们都是关心你的，不要再伤害那些爱你的人。先生，不下是吧？你会后悔的。你开车吧，我准备好了。
了亲，你也在这儿。天哪，你一个人吃这么多？一起吃啊。嗯，我刚刚在隔壁相亲，已经吃过了。相亲啊，相的怎么样？不怎么样啊，不开心。不开心？我跟你说啊，不开心就要讲出来。我也不开心。我们两个看哪个不开心，哪个喝酒。我觉得吧，那个人不太靠谱，虽然条件挺好的，但我怀疑他相亲就是为了找人给他生儿子的。如果哪天我生不出儿子，婆婆可能就要跟我抢家产了。干什么呀？不是说谁赢谁喝吗？你怎么了？说来我听听。我的不开心。嗯。我的不开心。算了。我的不开心，我自己解决。你这个混蛋，王八蛋！我顶着这么大的压力，你到底把我当什么东西啊？小周，可以，只要你跟星辰通个电话，你不是拿着我的电话就用我的打。我说过这件事跟星辰没有关系，不要把他掺和进来。在你心里，你把星辰当成什么人？最重要的人。那不管你去哪里，为什么不能跟他讲一声？为什么不能见他一面，跟他说一声？因为我想去死啊！王八蛋，乐清，我现在在忙呢，待会儿再说。不接电话是吧？我就黑你的电话，强制视频通话，你退都退不出。我跟你说，我为了你，跟那些投资人拍胸脯，拍的我都要吐血了，居然没有出息。我告诉你，人家要撤资了，你失业了。这件事你必须跟我说清楚，我现在就去找你。陆飞，你等着我啊。林乐清，都怪我，耽误了他约的饭局。我说你为了缠你丢了饭，值不值啊？你说值吗？哎，你回去吧啊，回去好好跟人家投资人商量解释，诚恳的道歉，没准还能挽回。先不跟你说这些，你的事没解决，我哪儿有去？我说你狗皮膏药是不是？天上就揭不下来。随你怎么说，反正我工作丢了，现在没什么事，我就跟你耗着。我他娘的真的想去死啊！上次你昏倒，不是装的对吗？装？有这么好装吗？确诊了，阿尔茨海默症。阿尔茨海默症？对，阿尔茨海默症。这是要去哪儿啊？
这漫无目的的满大街找也不是办法吧？你说要是报警，警察能定位到他的手机吗？路飞，你在哪儿？路飞，你给我出来！喂，路飞，在哪里啊？你搞什么鬼啊？你知不知道我为你付出了多少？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啊？你到底把我当什么？路飞，乐清，我是辛迪，我们有急事找你，你在哪？我在电影工作室。好，你等着我们，我们马上就到了啊。怎么会在电影工作室呢？你俩还有黑客朋友吗？那以后你要找我，岂不是可以让他通过手机随时定位我？闭嘴开车。路飞，又不接我电话，你这个王八蛋，我就打到你手机没电为止，我要跟你拼了。对不起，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法接通，请您稍后再拨。稍后？凭什么稍后？喂？没电了，手机啊！连你也跟我作对。像不像你小叔摩托车的车轮印？这什么呀？这里怎么会有车轮印？看这车轮印的方向，该不会掉到大海里去了吧？这是车轮印，中间是什么印子啊？这像是被什么拖过的痕迹。手机，星辰，这是路飞的手机吗？星辰，你倒是说话呀！这是路飞，看不出来吗你？